哎，你好，你定做的这个机车的那个音效喇叭做好了哦，就是像之前你看的那个影片是一样的哦，就是这个按键这个是我只是帮你接一个临时的按键，那你再自己去换你自己要的那按键哦，就无段开关就可以了，就按下去是 on 啊，放开就是 off 哦，你只要按一下它就触发一次哦。那另外这个比较重要的是这个电源线哦，就是两条线连在一起，这个电源线哦。它有红色跟黑色，这个正负不能接反，红色的接正，黑色的接负啊。就一般的电源，就是电器用品，只要是这种红黑的，红色的要接正电，黑色的接负电啊。这个千万要记住，接反了会烧掉啊。这里有一个这个是喇叭啊，就是这个是摩托车用的喇叭啊。那个厂商是讲说有防水，可是还是尽量不要泼到水，因为这个它。因为它的防水等级没有很高，所以你能淋到雨没关系，可是你就不要比如说像这样子对着天空去接雨水哦啊，或者是说就是对着水来的方向去接水，那个都是会久了就会坏掉哦。啊，这个是那个我把喇叭做成一个插孔哦，这样子可以插拔，你在装的时候会比较好装啊。如果说我把它做成固定的，那你可能要装的时候会不好装，所以你在装的时候可以先拔掉，装好之后再插上去哦，这样会比较好。就大概是这样子。重要的是这个电源线。那我现在已经有接电了，我现在是接那个12伏的变压器这个是按键另外这里有一个分贝器，它声音大概都超过将近120分贝其实蛮大声的哦。你看这个分贝器，你在影片上面听起来的声音不一样，就是不标准哦。我现在讲话大概都是70-80分贝一般这是正常的。这样子。其实大概就这样子。大概就这样子。好。